好的直播不只是大直有楼房坍塌的意外，就连三重也出现严重的公安疏失。根据了解，建商在六号这座大同南路这一处近岸准备进行管浆作业，没想到因为阴架直接架在别人的屋顶上，才会导致水泥直接灌破隔壁三楼的屋子。住户还说，从110年就检举过建商，但是都没得到结果，直到昨天在家里听到爆破的声音，看到水泥直接灌进家中，才当场带着一家四口仓皇逃命。先来听一段公务局的最新访问。在昨日的时候，其实我们第一时间已经到现场做一个协调，那我们也要求承造人这边针对受损户要进行一个安置的作业。好，那这部分我们也会再跟承造人这边，确实跟受损户这边来做一个安置的一个处理。根据了解，新北市公务局昨天下午已经下令拆除，直到上午这些阴架才被撤走，后续也会全力协助受损户向建商求偿。以上是我们掌握到的最新情况，时间镜头还给棚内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